大家好啊！今天我们来聊聊最近发生在泰国的一件震惊世界的事件。2025年3月28日，一场发生在缅甸的地震，不仅让缅甸本国伤亡惨重，还引发了1000公里以外泰国一座在建大楼的倒塌。有趣的是，这座由中国中铁建和泰国泰益企业联合承建的大楼，竟然是地震中唯一一座倒塌的大楼，甚至在泰国的市中心的几十年间的烂尾楼，在此次地震中都安然无恙。这背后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是设计失误还是施工问题？让我们一起来揭开真相。这座大楼是为泰国审计处新建的项目，由 IDT 和中铁建合资的公司承建。其中 IDT 持股51%，中铁建持股49%，这也是泰国允许外资在合资企业中最大的占比。项目早在2020年就启动了，却因为新冠疫情拖延了很多年。有趣的是，事发后有华人面孔的人员冲进废墟抢走图纸，结果被泰国警方逮捕。难道他们是有什么秘密需要隐瞒吗？大楼倒塌后，网上炸开了锅。反中网友嘲笑这是中国制造的豆腐渣工程，而中国的爱国网友则反击说是设计方的锅，与中国铁建无关。一时间，围绕这座唯一倒下的大楼，网上舆论是烽烟四起。但双方有个共识，大楼采用的核心筒加无梁楼板的结构，并不适合地震带。那么什么是核心筒加无梁楼板结构呢？这种结构在台湾被称为板墙系统，由3部分组成。核心墙承担所有的侧向力，比如风力和地震力。这是地震中大楼的抗震全靠核心筒支撑。承重柱负责垂直载重，因为柱子比较细，能够提升室内的空间以及提升美观度。无梁楼板没有横梁的天花板，能够增加楼层的净高。这套设计的优点是空间利用率比较高，但在抗震能力上却是个致命的弱点。在中国，这种结构早已被禁用，但在美国这种地震比较少的地方却被广泛采纳。下面我们来聊聊涉事的企业。先来说说 ITD， 全称 Italian Thai Development， 中文叫意泰企业。很多人一看这名字以为是意大利公司，其实不然。ITD 由泰国人和意大利人在1958年创立，但经过1997年亚洲金融危机以后重组，如今基本上是卡拉苏塔的家族掌控的企业，与意大利几乎没有关系。ITD 在泰国可是基础建设的老大哥，参与过铁路、公路和多个公共项目，包括曼谷 BTS 和 MRT 地铁的建设。ITD 还与多个外国企业组建合资公司开发项目。再来看中铁建，有趣的是，中铁建曾发表论文和宣传稿，对这个项目的板墙系统优化颇有自信。他们采用了全自动附着式升降脚手架，用1.2米高的工具模块滑升胶筑混凝土，还用专业养护剂确保表面光滑，内部加持。封顶以后，甲方曾到现场检查，对工程表示认可。可地震发生后，这些文章被迅速撤下，难免让人怀疑。根据新高度工程的分析，大楼像定向爆破一样倒塌的关键，可能在于剪力穿孔破坏。由于没有梁柱加固，地震的时候楼板就像串烧一样被柱子刺穿，一旦楼板崩塌，整个结构瞬间失稳。从废墟照片看，柱子基本完整，但楼板全都碎掉了，正好印证了这个推测。这种设计在地震带显然是个冒险的选择。泰国虽然不是地震高发区，但这次千里传来的震波显然超过了大楼结构的承受极限。那到底是什么导致剪力穿孔破坏？从泰国工业部长的现场记者会中，我们或许能够找到线索。虽然他强调最终结论还需要进一步调查，但现场发现的钢筋却令人震惊。
这些竟然是去年被查封的同款产品。这些钢筋的规格完全不适合大楼建设，尤其是在常温冷轧的时候会直接断电。更糟糕的是，电视台还采访了一些建筑界的业界人士，他们表示现场的钢筋绑扎方式极不规范，在面对地震的时候很容易崩裂。如果这背后真的涉及代表中国参加“一带一路”建设的中铁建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巨额赔款还是小事，企业乃至中国的国家形象都可能遭受重创。关于这次事件，目前的救援和调查工作仍在进行，责任归属尚未明确。我们会持续关注事态发展。如果您有什么看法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，支持我们带来更多深度内容。我们下期见。